今天要说的是这两个字，缓急。缓也是慢的意思，缓缓，它表示慢的时候要用叠词，缓缓，这样就是叠词了。他缓缓地站了起来，他缓缓地站了起来。他缓缓地说：“我找了你3天。”他缓缓地说：“小河里的水缓缓地流淌。”小河里的水缓缓地流淌。因为流淌这个词比较书面，所以整句话显得就很像书面语。如果想在口语里表达这句话，我大概会这样说：这条河的水流得不急，看样子可以游泳呢。书面语更喜欢用形容词来描述事物的状态，而生活里呢，更愿意表达自己的想法。你觉得呢？表示慢，其他的词组还有迟缓、迟缓、缓慢、缓慢。这台电脑的系统升级后，响应的速度变迟缓了，响应的速度变迟缓了，变迟缓了。外公年纪大了，反应和行动都变得很迟缓，反应和行动都变得很迟缓，迟缓，缓慢，船在河面上缓慢地行驶，缓慢地行驶。前面又堵车了，车速开始变得缓慢。前面又堵车了，车速开始变得缓慢。他脚崴了，走得很缓慢，所以迟到了。脚崴了，所以走得很缓慢，就迟到了。缓，第二个用法有推迟的意思，口语里面常这样说：这件事儿缓缓再说吧，这件事儿缓缓再说吧。或者这件事缓几天再说吧，缓几天再说吧，意思是推迟几天再来谈这件事儿，或者办这件事儿。缓缓再说吧，缓几天再说吧。我们也会说这件事儿放放再说，放放再说，和这件事儿缓缓再说，这两种口语里面的表达方式意思是一样的，缓缓再说，放放再说。第三个用法，柔和不紧张，有这几个常见的词：缓和、缓和、缓冲、缓冲、缓急、缓急。他们一起出去旅行后，关系有所缓和。他们一起出去旅行后，关系就有所缓和。吃过药后，他说头疼缓和了很多，头疼缓和了很多。高速公路的两侧设置了缓冲区，还有护栏。缓冲区还有护栏。结了婚后，丈夫就是婆媳矛盾的缓冲区，婆媳矛盾的缓冲区，缓冲区。如果要跳起来，膝盖要微微弯曲作为缓冲，膝盖要稍微弯曲作为缓冲。事情要分轻重缓急，有的事儿没有那么着急，是缓慢的；有的事儿很着急，要马上办。工作里的事情尤其要区分轻重缓急，待办事项太多太杂，先解决最紧急的、最重要的事情。工作里的事情尤其要区分轻重缓急。缓相关的词就是这些：缓缓的、缓缓的、迟缓、迟缓、缓慢、缓慢、缓和、缓和、缓冲、缓冲、缓急、缓急。刚才提到了紧急，那现在我们接着说急这个字。急有急躁、着急，这样慌里慌张的就是着急、急躁。它是个急性子，它是个急性子，特别容易高兴或生气。急躁的意思是情绪变化特别快，很容易生气。画画可不能急躁呀，耐心点儿。画画可不能急躁呀，耐心点儿。在病房外面等候的家属看起来很急躁、焦虑。在病房外等候的家属看起来很急躁、焦虑。你看，急躁描述的是一种状态，急性子描述的是一个人的性格。
比如急性子的人容易冲动，不建议喝酒，容易酿成大祸。不建议喝酒，容易酿成大祸，因为他是急性子的人。你可真是个急性子呀，等我下班再说行吗？你可真是个急性子。我急着去赶火车，我们换个时间再聊吧。我急着去赶火车。他说他要急着赶路，不能和我闲聊。他说他要急着赶路，不能和我闲聊。着急这个词还可以只用急这一个字，比如你快说话呀，真急人。你快说话呀，真急人。急人，这个是你使我着急的意思。你真让我着急呀，真急人。猫咪跑出去了，找了好几圈也没有看见它，急死人了。急死人了，真急人，急死人了。只有真急人，没有真急人了，不要加了。可以说急死人，也可以说急死人了。急死人，急死人了。真急人，真急人。还可以用这个急来形容事情或状况，意思是迫切，情况严重。喂，你有什么急事儿吗？半夜给我打电话。线上事故，情况紧急，你快来公司一趟。情况紧急，你快来公司一趟。因为是线上事故，情况紧急。情况紧急，火灾肯定是紧急情况呀，听到声音要立刻行动起来。火灾是紧急情况。你的紧急联系人是谁呢？紧急联系人是谁呢？留家里人的电话或好朋友的电话都可以。紧急联系人，当务之急就是要搞清楚火灾在第几层。当务之急这个成语的意思就是现在当下最紧急的事情。当务之急，你别着急，快去窗台看看。你别着急，别着急，快去窗台看看。把毛巾弄湿可以救急。把毛巾弄湿可以救急。像火灾那种紧急情况，你想过要怎么办吗？不要着急，沉着冷静才可以呀。不要着急，沉着冷静才可以呀。着急和冷静就是一对反义词啦。别着急，你冷静一点，先观察，想清楚了再行动。别着急，你冷静一点。有关急字的这些词，我们一起再回顾一遍吧。急躁，急躁；着急，着急；急性子，急性子；急人，急死人；当务之急，当务之急；着急，着急；救急，救急。有关缓字的词有这些：迟缓，迟缓；缓慢，缓慢；缓缓再说吧，缓缓再说吧；还有放放再说吧，放放再说吧；缓和，缓和；缓冲，缓冲；缓急，缓急。好，今天的内容就这些啦，拜拜。